这位50岁的光头和尚实在是太花心了，出家后寺院规定不能与人相恋结婚，这家伙的感情无处发泄，竟然狂热地爱上了一只发情的母鸵鸟，不好好念经，每天与母鸵鸟拥吻热恋，卿卿我我。寺院的其他僧人们多次劝导这个和尚让人专心念经，浪子回头金不换，但光头和尚却无动于衷。正所谓世界之大，无奇不有，只要你活在世上，就总能在不经意间见到那些稀奇古怪的意外事情。视频中的这位和尚就是个奇葩，因为其感情太过泛滥，无处发泄，结果成为了寺院里的一大奇葩人物。这位大和尚今年50岁了，如果没有剃发为僧的话，他现在也应该是一位大叔了。连日来，这位大和尚都想着续发还俗，想要回归正常人的生活，回到社会，而导致这位油腻和尚有如此想法的，并不是一个楚楚动人的女人，而是山下一只发情的母鸵鸟。这位大和尚在山上出家已经30多年了，那个时候家人苦劝其不要出家，但是他仗着年轻气盛，非要出家当和尚。可在山上待了30多年后，他却偶然发现了自己的真爱。一次，师父让他下山布施，感受人间的疾苦，但是他却在山脚下发现了这只母鸵鸟。无人知道这个油腻的大和尚和一只母鸵鸟是怎么相爱的。总之，返回寺院的时候，大和尚就心不在焉，一心决定要还俗。50岁油腻老和尚太花心，竟然与一只发情的母鸵鸟相恋15年，每天还和这只母鸵鸟拥吻相依，在一起吃饭，一起玩乐，甚至恨不得晚上睡觉也搂着母鸵鸟。寺院住持和其他僧人们都把他当作另类看待。当这位油腻和尚从外边布施返回寺庙后，主持就发现了大和尚不对劲。这位大和尚开始厌倦青灯古佛，每天无精打采，经文也不背诵，还长期不参加寺院组织的念经活动。最终，这位大和尚向主持坦言，说自己爱上了一只发情的母鸵鸟。寺院的主持和其他僧人们知道后，都纷纷劝导他想开点，但这位大和尚却不以为然，而主持更是不同意大和尚出家，强迫他继续留在寺院修行。大和尚看还俗无望，就每天偷偷跑下山，与发情的母鸵鸟幽会。大和尚知道这只母鸵鸟最近又发情了，每天无人陪伴，找不到自己就会焦躁不安，于是大和尚每天偷偷跑到山下，与这只母鸵鸟相拥。母鸵鸟只要见到这位大和尚，也会用大嘴轻轻地蹭着大和尚的光头，这就算是母鸵鸟见到丈夫的礼节了。据这位大和尚介绍，自己和母鸵鸟相恋15年，母鸵鸟已经深深地爱上了自己，而且他只相信自己。别人喂给他的食物，母鸵鸟是一口不吃，同样的食物拿在自己的手里，母鸵鸟就会放心地吃下。最主要的是，大和尚表示母鸵鸟一直没生孩子，这让自己很担心。光头和尚竟然与发情母鸵鸟私会15年，每天偷偷违背寺规跑下山，与母鸵鸟相拥在一起。而且光头和尚还认为，想和母鸵鸟生个孩子，不然母鸵鸟这辈子没有孩子，晚年生活太悲惨了。可是想要让这只母鸵鸟生孩子，就需要再找一只公鸵鸟来。而大和尚虽然爱上的是一只动物，但是脑子还算正常，自然知道这一点。可是大和尚的这个想法根本就得不到母鸵鸟的同意，母鸵鸟这辈子只想和大和尚在一起，不管是哪只帅气的公鸵鸟过来，母鸵鸟都不会答应这门婚事。每天不管大和尚走到哪里，母鸵鸟都会义无反顾地跟到哪里，寸步不离，就像是生活中那些女人在监视丈夫一样。大和尚思来想去，这个问题都无法解决，他甚至想到了利用现在高超的医学技术，为这只鸵鸟整一个所谓的试管婴儿。可是他又担心，如果母鸵鸟发现这个真相之后，会不会不要自己，然后自己孤独终老？大和尚和母鸵鸟相处这么多年，早就知道母鸵鸟的脾气秉性，在母鸵鸟眼里，大和尚就不能对其他动物好。有时候大和尚带着狗子一起前来找母鸵鸟，母鸵鸟都会毫不费力地将狗子赶跑，独自享受大和尚的爱。这段爱恋被网友说成是伤风败俗。那么大家支不支持大和尚和母鸵鸟之间的感情呢？记得点赞关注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